上世纪80、90年代，香港黑帮日益猖獗，尤其是繁荣的铜锣湾一带，每个社团都想在这里插旗，分一杯羹。就算每天都有警察来维持秩序，但依然无法阻止这场骚乱，因为黑社会有自己的规矩。红星和东星是这里最大的2个社团，他们之间的争斗更是由来已久。红星的老大名叫洪胜，此人心狠手辣，做事干净利落，他的儿子洪飞更是社团的第一刀手。不过父子俩却因为一桩旧事反目成仇，所以呢，洪飞几乎从不参与社团事务，只有在有人威胁到红星时，他才会出现。但这并不影响他在社团中的威望。凭借一手快如闪电的刀法，他在社团中收获了大量小迷弟，山鸡就是这其中的一员。与洪飞不同的是，山鸡是个性格懦弱的古惑仔，但好在他的头脑足够灵活。这天呢，他的好兄弟细潮送来了几张《古惑仔3：只手遮天》的电影票。在那个古惑仔横行的年代，这种电影票只要一发售就会被哄抢一空。细潮也是托了好多关系才弄了这么几张，但东星太子家宝和第一红棍垃圾也盯上了这几张票。两人带着手下找上门来，虽然对方人多势众，但输人不输阵的道理山鸡还是懂的。山鸡很快呢就和他们吵了起来，没想到垃圾竟直接动起了手。他抢了山鸡的电影票不说，还警告他以后不要再出现在这里。山鸡虽然性格懦弱，但骨子里还是有血性的。他趁家宝正得意时，突然打向关键部位，然后劫持着他来到街上，这才和兄弟们分头逃走。但垃圾紧紧咬住山鸡不放，终于在一个昏暗的小巷里，山鸡不幸跌倒，垃圾立刻提刀过去，把山鸡吓得哭着求饶。他似乎很享受这种感觉，还命令山鸡说红星的坏话。可没想到，这个怕得几乎要尿裤子的山鸡，居然死也不肯说红星的一句不是。垃圾恼羞成怒，准备一刀了结山鸡。就在他准备动手时，一个声音突然从暗处传来。循着声音望去，一个面色冷峻又带着些许忧伤的男人突然从暗处出现。这人呢，正是红星的太子洪飞。垃圾作为东星的第一红棍，一直想要和他分个高下，于是提起刀就砍了过去。但他还没用上力，就突然感觉胳膊一疼，接着就是鲜血涌出。原来洪飞在眨眼间就已经将他砍伤，垃圾自知不敌，赶紧带着手下逃走。自此以后呢，山鸡更加崇拜洪飞，只要有他出现的地方，山鸡就一定会去捧场。这天呢，洪飞要和怪兽哥赛车，山鸡赶紧带着妹妹阿童赶了过去。这个怪兽哥也是当地有名的老大，他提出比赛双方必须各带一名女友参赛，然后到波兰街买一杯西红柿糖水，谁先带着饮料回来，谁就是最后的胜利者。在山鸡的极力推荐下，洪飞带着阿童出发了。怪兽哥的手下想尽各种办法阻止洪飞。这一路上，阿童第一次感受到了江湖的气息。洪飞越开越快，两边的街景飞速后退。阿童突然产生一种恍惚的感觉，他看向身边的洪飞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此时身边的这个男人深深地吸引着他。比赛很快结束，洪飞以微弱的优势取得了胜利，但他却一句话都没有说，独自开着车离开了，只留下阿童一人在原地怔怔出神。几天后呢，红星迎来了一个重大的日子，社团龙头洪胜准备金盆洗手，江湖各个社团老大纷纷到场庆贺。这其中呢，自然少不了东星老大雷暴和他的心腹手下志伟。但所谓仇人见面分外眼红，雷暴和洪胜刚一见面就火药味十足。好在洪飞及时赶来，震慑住了东星这边的打手。但就在东星离开之后，洪胜却收到了一份大礼，他赶紧带着大家过去查看，没想到这份大礼居然是个墓碑，而那墓碑上赫然写着洪家二字，正是洪家的祖坟。洪胜气得急火攻心，当场就晕了过去。等送到医院后才知道，洪胜因为激动过度导致脑血管破裂，洪飞不得已回到社团。虽然两人平时不对付，但毕竟血浓于水。洪飞大怒，发誓要找东星报仇，于是他将父亲交给山鸡和阿童，自己则提着刀准备亲手解决这场恩怨。洪飞清楚地知道东星现在兵强马壮，想要取胜就必须出其不意，于是他先绑架了东星太子家宝，然后打电话让雷暴赎人。就在雷暴赶紧派手下过去，没想到他们前脚刚走，洪飞就冲了进来，他一刀砍伤雷暴。就在快要得手之时，一道寒光从侧面闪过，洪飞抬刀一挡，就听一声清脆的声音传来，他的刀竟然断了。洪飞抬眼望去，眼前这人竟是自己的师傅大逼哥。这段时间以来，红星从来没有停止过和东星火拼，但不知道为何，东星的小弟突然比平时多出了不少。大逼哥被打得节节败退，不得已去向澳门帮的老大鸡哥求助。鸡哥也十分讲义气，一口就答应了下来。可就在这时，东星的打手突然出现，当场砍死了鸡哥，随后又威胁大逼哥与他们合作。大逼哥就这样叛变了。
他手持利刃横在鸿飞面前，一场师徒间的对决即将展开。但因为武器上的巨大差距，鸿飞重伤落败，好在最后侥幸逃走。慌忙赶来救援的山鸡被同样回援的垃圾擒住，家宝也趁乱逃走。然而就在他兴高采烈地回到东兴时，却看到了令人毛骨悚然的一幕：志伟竟然伙同大逼哥杀死了自己的父亲雷暴。家宝被吓得魂不附体，他知道想要保住性命就必须骗过志伟几人，于是家宝装作刚刚回来的样子，扑到父亲的尸体上痛哭流涕。之后他又带头拥护志伟成为东兴的龙头，但他知道想要报仇仅凭自己的力量是绝对不够的，于是呢家宝偷偷联系了山鸡。另一边呢，鸿飞伤愈后意识到，想要战胜大逼哥就必须打造一把锋利的宝刀。他发现裁纸机上的刀刃十分锋利，于是便派人将它取下，打造了一把削铁如泥的开山刀。有了趁手的兵器，鸿飞信心大增。而此时在东兴的社团大会上，志伟如愿继承了龙头之位。之后他又向众人介绍了大逼哥，大逼哥迟早会成为红星的龙头，而这两个社团也将化敌为友。红星会把所有的地盘都拿出来给东兴售卖面粉，到时候两家一起发财。东兴的元老们听后顿时响起一片欢呼声。就在这时呢，鸿飞单枪匹马出现，当众指出志伟才是杀害雷暴的真凶。但东兴众人又怎么会相信他的话？此时一个熟悉的声音响起：你兩個仆街啊！咁你打傷鴻飛，我親眼見到你懟冧我老豆嘅。此語一出，現場頓時炸了鍋。家寶平時雖然舉止輕浮，但好歹當了這麼多年太子，在東興說話還是有一定分量的。志偉和大逼哥陰謀敗露，慌忙朝不同的方向逃走。志偉來到天台，恰好遇到等在這裡的牧師重炮。他看對方年事已高，頓時放鬆了警惕。殊不知，牧師重炮的腿腳功夫可是整個古惑仔系列中最厲害的，不出3招，志偉就被踢得口吐鮮血。他慌忙求饒，但家暴又怎麼可能放過他？他抱起志偉就將他扔下了樓。而大逼哥這邊則再次遇到了鴻飛。這對師徒間注定有一場對決，兩人的刀法在伯仲之間，但這次鴻飛的刀顯然更勝一籌。大戰數百回合之後，大逼哥重傷倒地。就在他準備執行家法時，一名警察突然趕到現場，大逼哥臉上頓時露出了笑容。相比於被砍死來說，他反而更願意住監獄。沒想到鴻飛竟不顧警察的勸阻，一刀向大逼哥砍去，這刀正好砍掉他的右手。與此同時，警察也扣動了扳機，正中鴻飛胸口。師徒兩人四目相對，鴻飛用血的代價告訴大逼哥，做紅星二五仔的下場是什麼。此時山雞終於趕來，他拉上重傷的鴻飛，來到第一次和阿童見面的地方，囑咐阿童忘了自己。隨後他發動車子，逐漸開向遠方，在阿童朦朧的淚眼中消失在了路的盡頭。這部《紅星之江湖大風暴》是邱禮濤導演在1996年上映的作品。與傳統的古惑仔電影不同，這部影片中加入了武俠片的元素，也算是電影的一種突破。故事的靈感來源於《笑傲江湖》中的劉正風一案，影片的主角鴻飛恰好就相當於劉正風被殺家眷中幸存的兒子，但是氣質上反倒有些接近楊過。鴻飛這個角色在影片中的形象雖然並不算豐滿，但若論神秘程度和顏值，他還要蓋過古惑仔中的陳浩南。整部影片中，他來無影去無蹤，神龍見首不見尾，總是在最關鍵的時候出現，並且也不像古惑仔中的其他老大一樣，一出場就是小弟成群，永遠都是單槍匹馬一人。所以鴻飛這個角色的設定本就非常不符合古惑仔的精神，連他的衣服也不像其他古惑仔那樣光鮮亮麗，而是簡單樸素。但即使是這樣，也沒能掩蓋住梁朝偉的光芒，這才是真正的卓爾不群。好了，本期的視頻呢，到這裡就結束了。喜歡的小伙伴記得點讚加關注哦。